大家好，我是学生。肺癌的咳嗽和普通的咳嗽到底有什么不同？这些差异对于疾病的早期诊断是至关重要的。以下是两者之间的主要区别。首先呢是病因的差异。肺癌咳嗽主要是由于肺部的肿瘤刺激或者是阻碍了气道所导致的，是肺癌的常见症状之一。普通的咳嗽呢，则多是由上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支气管炎等良性疾病所引起的，与肿瘤无直接关联。第二呢是症状表现不同。肺癌咳嗽往往呈持续性的，而且呢，随着病情的进展会逐渐加重，可伴有咳痰、卡血、胸痛、呼吸困难等严重的症状。相比较之下呢，普通的咳嗽多为短暂性的，咳嗽声音相对比较轻，而且呢，常伴有发热、咽痛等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。随着病因的消除，普通咳嗽呢，通常会迅速的缓解或者消失。第三，对于治疗的反应不同，肺癌咳嗽对于常规的止咳药物治疗反应呢是非常差的。难以通过简单的治疗来完全的缓解，这是因为咳嗽是由肿瘤本身所引起的，需要针对肿瘤进行治疗，这时候呢才能有效的缓解。而普通的咳嗽则对止咳药物反应是非常良好的，通常能在短时间内得到控制。尽早识别肺癌的咳嗽与普通咳嗽的差异是至关重要的。对于持续存在的难以缓解的咳嗽症状，尤其是伴有咳嗽、咳痰、卡血、胸痛等严重症状时，应高度的警惕肺癌的可能性，及时就医进行进一步的检查和治疗。通过早期的发现、早期诊断和早期治疗，可以显著的提高肺癌的治愈率和生活质量。今天的话题就跟大家分享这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健康知识。